好，各位老师哈，大家辛苦了哈。下午的这个发表跟论坛即将开始。那这一个发表的时段啊，我们特别邀请了有主持人，还有4位各校的这个包括我们大学学者，还有在教学现场的实务的这个老师，来跟大家发表他们教学的心得啊，还有研究。那我们今天这个会场的主持人啊，是台中市东山高中的王进修老师。那我这个时段呢，就请进修老师来指导，来引导，来引导主持。那进修老师也是我们中华文化基本教材资源中心的种子老师。好，那为各位先简单介绍一下4位发表者啊。第一位是台中科技大学应用中文系黄丽娟黄教授，欢迎黄教授。第2位是台北市立松山高中教务主任刘慧光刘主任。第3位是花莲高农侯建州侯老师，谢谢我们的花莲来哈。那第4位是台北市进修女中黄韵如黄老师。谢谢4位老师还有教授远道而来哈。那我们就这个时段呢，就由进修老师来主持。那因为我个人还有一些公务啊要再去处理，那我在这个论坛的时候呢，会再回到会场来。那我们教务主任魏主任也会在这里哈。好，那我们就掌声欢迎进修老师，谢谢。各位辛苦。那早上也经过了一场演讲啊。那我们话就不多说，那就会很快的请4位发表人就开始进行发表。那在发表的时候，我们大概每位都会有20分钟的时间。那在17分钟的时候，我们会举牌。那会有5到10分钟给各位来提问。好，那我们第1位就请我们任教于台中科技大学应用华语系的黄丽娟黄老师，然后来做发表。他要发表的题目在各位的手上都有啊，在各位手上都有。那他要发表的题目是这个《论语》教学的要领示例。好，那现在就请黄老师进行发表。好，教主任好，各位老师大家午安哈。那我想今天呢其实在跟各位比起来，我是最没资格来说这个题目的，因为各位都是教学第一现场的人那我其实都是利用这个上国文课偷一点时间来上点《论语》而已那只不过很想就是沿线部来跟大家分享。那就诚如早上这个谢大林老师讲的那个我们这么历尽千辛万难的也排除了很多反对的声音，那么终于争取到了这个文化教材的这个教学。如果这个文化教材的教学实施没有得到应该有的成效，那真的就是会把这个反对孔子呢提早到15岁我想这是我们关心文化、中华文化的最忧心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今天呢就不传浅露来跟大家谈一谈我个人的一个教学的心得那么首先呢我觉得就是我自己在上《论语》的时候，每一次在上的这个就是内容之前，我都会想一想，今天我要透过这几则内容，我到底要给我的学生什么样的理念我要让他们怎么样才能够激发起他们内心的一个热情我想有这样的一个目标的话，你就会比较往那个地方去迈进那虽然我实施的这个时间通常也最多不过是1个学期6个小时到8个小时那学生其实每次我跟他们说我们来上《论语》好不好全班都抗议不要我说没关系试试看你不上你怎么知道？那我觉得上完以后，我觉得很安慰的是学生对《论语》的反应就没有那么排斥了甚至他们在这个期末的时候，他们还会反映说其实这个《论语》很不错那可以再多上一点甚至也可以把《论语》变成一本讲义那这个是我觉得非常安慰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今天就是要跟大家分享我个人的一
个教学的一个心得。那么我们一般《论语》教学的最基本的步骤就是解释生难字词嘛，翻译，然后再讲主旨大意。那假设我们的教学步骤只有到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这个是很难进入到学生的内心，但是这个步骤又很必要，所以，我是在这个文章里面我提了六个要领，7个要领出来，那当然第一个我首先还是要来谈一下解释翻译的问题，那解释翻译照理讲是不应该有大问题的，因为都有注释，但是有时候我在讲28页，那可是有时候如果我们不小心的话，就是老师你没有特别对某一些容易引起误解的字去做说明的话，它很容易引起误解，然后因为误解，然后就会产生排斥，比如说这个《学而篇》里面就讲到，君子食无求饱，居无求安。那因为我觉得这个文句已经很清楚了，我就没有再多做解释。那很可能学生他上课也没有认真在听，结果他考试的时候他就这么回答了，他说：“这个君子吃饭不求饱足，居住不求安全。”他把那个安变成安全，居住不求安全，那这样就很不对了。然后在心得的地方，就有一个男生说：“那我每餐都要吃到饱，我才有力气呀。”然后还有一个女生就说了，她说：“人最活着的基本欲求，不就是要衣食无忧吗？大家不过都是想过个安宁、吃饱穿暖的日子，所以要做到孔子所说的，实在有点难度。”这个就是因为误解而产生的一个错误的一个偏差。那其实我们老师都知道，这一章其实它主要的目的是要让学生呢，要对自己的理想目标全力以赴，不要把整个心思放在饮食起居生活的物质享受上面。那如果学生上课有听，他能够做到这个，我觉得他是可以给自己的生命做一番反思的。像有一个男生，他就自我检讨了，他就说：“我觉得我现在真的很糟糕，我觉得我是一个好吃懒做、追求舒适的生活，而且他觉得自己的外在不如人，就像穿着、长相、发型，我都很在乎，我却忘了身为学生最应该做的事，那就是读书。我应该要好好改变我现在的心态。”我觉得看到学生能够做这样的反省，真的我会觉得那种教学的心血没有白费。好，那么这个是关于这个解释的就是容易望文生义的地方，可能我们需要特别的去强调。那第二个呢，就是要把抽象的道理变成具体。那我觉得我们就不能只是停止在这篇的主旨是什么，而是你要举例让学生去感受。举一些生活的例子，或者是一些历史的例子，譬如说这个29页里面讲到颜渊问仁，那孔子就回答说：“克己复礼。”那我们首先就要处理什么叫克己。那克己就是要克制私欲。那你私欲，当然还要再说明什么叫私欲。私欲就是不应该有的欲望。那学生还是不知道什么叫不应该有的欲望啊。那我们就跟他说比如有一些秘密是你不应该知道，为什么可以去给人家这个打探呢？或者是说你爱上了一个不喜欢你喜欢的人，可是那个人是你不该爱上的人，那你怎么去当小三呢？那你如果不做克己的功夫，那你就会把你的快乐放在别人的痛苦上面，这就克己复礼。所以你能够克己，就是一个有仁爱的人，然后这个像非礼勿言，那他下面他就讲到什么叫克己复礼嘛，那其中就讲到像非礼勿言。那非礼勿言，我们就可以举很多例子，比如说你不应该说的话，你就不要去乱说。那我就举例说，譬如说我们学校是很自由谈恋爱的，那你知道爱情是见光就死了。我说有时候你在校园晚上不小心碰到你认识的班上同学跟某一个男生走在一起，人家的恋情还没成熟，你不要第二天就把他
它当八卦，传给全班知道，那替人家保守这个秘密，那当然还有很多很好玩的秘密，我们都不应该。如果当事人不应该让他知道，你就不应该去说这些话，好，那这个就是举一些生活的例子，让学生去有感受，那第3个呢，就是31页，就是历史情境的掌握。那因为我们知道《论语》的文句非常的精短，因为它是竹简的，所以它不可能把整个事情的原委本末叙述得非常的清楚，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还回到原来的历史的情境。比如说这个《隐于篇》里面就讲到司马辽忧曰：“人皆有兄弟，我独无。”那其实司马辽有好几个兄弟，而且司马辽是贵族子弟，那他怎么会忧曰说我独无呢？那你就要去找到底为什么？那其实这个是有很多参考资料可以去找的，譬如说孔子的坊间有很多书嘛，孔子的这个弟子行书或是《论语》的人物故事，你可以去找司马辽相关的，你就可以把它拼凑出来这个答案了。然后另外一者呢，32页里面我在处理了这个晋文公决而不正，那这个在刚看的时候，我们也是很难去了解，因为晋文公我们就讲到退避三舍，我们一定会举他的这个诚信的例子那孔子会批评他决而不正那这种你去翻坊间注解的书，你都找不到答案。那最好你就是回归到历史去找。那我们可以从这个《史记》或者是《左传》，或者是《国语》里面去找那个时代的发生的事情，那你就会。我就发现了至少有2样晋文公确实是绝第一个绝还不算太坏那其实晋文公他取了他的这个位置呢其实他是杀了晋怀公但是这个在历史上对他并没有非议最主要是因为晋怀公是把晋文公逼到重耳逼到走投无路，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重耳跟他的哥哥申生就很大的不一样，申生是不敢违抗父命的，他就情愿自尽可是重耳他就不一样他就杀了这个暴君这个晋怀公治理然后自己成为贤君所以从这个地方来讲，我们可以说重耳他的决呢，其实是一个很懂得变通的人那第2个决呢其实就是不大好的意思了那在《史记》里面就有记载这个晋文公他这个就是这个故事很复杂那总而言之就是他把原来曹国、越国跟楚国3国是友好的关系，那因为他这个不愿意他们成为一道联盟所以他就用离间的方法，把这3国跟曹魏这2国跟这个楚国变成断绝邦交，就去做这个离间分化的工作那在这件事情上就是绝嘛就是不正好，那像这种的有一些你很难处理的，你最好去回归到原来的历史脉络那就会比较清楚那么第4项呢就是34页里面教与学的互动，其实就是我们上完课以后的一个教学活动。那我比较常用的教学活动呢，一个是举一反三，一个是问题讨论，一个是自我反省。那举一反三呢，就是我们先可以做一点引导，然后让学生去思考你在生活中你这个道理怎么去用到你的生活里面比如说这个《礼仁篇》里面访于利而行，多怨那这一者的意思就是说，你做什么事情，你都是从自己的利益去做考量。那你这样子的话，一定会招来别人对你的怨恨那这个道理就可以让学生从生活里面去做思考那这里学生他们我这里列了很多那我们这里34页我们就来看第一则像这个张嘉文他讲到说，假设今天如果要做国文报告，因为我给他们做国文报告每个学期，他说每次在分配工作的时候，如果你总是先挑你最想要的工作，而且是挑那一种最轻松、最省事也最省时的，然后每一次小组呢要讨论的时候要找时间，你总是说对不起我要打工，对不起我有事为借口，久而久之大家不喜欢你，也不想跟你同住那这样他就已经能够把这个道理放到生活上去做
好，那35页，好，导数第3个这里，这个正圆圆里面第4个，好，他谈到，譬如说在团体行动的时候，你要去哪里，你都想到自己方不方便、顺不顺路，你都没有去替别人想一想，你这样会让别人感到反感、就怨恨。那像这种道理，你把它放到生活上来，然后学生再讲出来，然后其实我们很多人都会犯这样的错误，然后我们再跟大家做分享，我想也可以帮助同学从这个道理里面也看到自己的问题，自己平常的缺点在哪里。那么第3个呢是自我反省，比如说有一些道理实在不用再多说了，譬如说吾日三省吾身，这个大家都很清楚，那我们就不需要再花力气去解释了，就直接把这个解释讲完，就让学生直接去做检讨。他说：“你根据这3件事情，你来检讨，你哪一些做到了，哪一些你没有做到。”那我觉得学生他们就会去落实到生活上去思考。譬如说传不习乎，就很多同学就反映说讲一讲我每天的课业都没有认真在复习呀，这个就是传不习乎嘛，他们就开始在检讨了。那像这个蔡庆文呢，第2者，他女朋友教我不信乎呢，他就想到说我跟朋友的承诺，每次都答应说要跟他去哪里去玩，但是常常我因为有事都爽约，其实学生很容易发生这种问题。然后你借着这个机会让他看到他自己的问题在哪里。然后这个37页，我选的是第2者郭嘉怡的“为人磨不周乎”。那这个他就检讨到，我觉得我有时候我并没有真的设身处地去为对方着想，有时候我只是想到我自己，而去害到别人。那我觉得你的人语教学能够让学生去反省，去看到他自己的缺点，我觉得至少，这个是对他是有帮助的。那第5个呢是语言的活化，就是说如果可能的话，因为我觉得这是蛮难的，就是说我们在解释人语的时候，最好就是说尽量用生活的语言来诠释，让这个更有语感一点，比如说这个最下面这一则，今之孝者，是谓能养，至于犬马，皆能有样，不敬何以别乎？那通常我们跟同学就讲说，所以我们对父母要尊敬啊。可是你跟同学说要尊敬，同学是有听没有到，他还是没有感觉的。然后我们就用现在的话来讲说，你孝顺爸爸妈妈，你就是要让你的父母亲；那你女生结婚了，你就是要让你的公公婆婆。然后你们家里也有阿公阿嬷，你们除了让他们把这个生活没有忧虑以外，你们要让他活得有尊严，要让他活得有尊严，活得快乐。那这样讲，学生他就有感觉了，活得有尊严。所以后面他们的心得，38页，导数第2者，他就讲到，就有学生就讲到罗佩蒂，他说孝顺不只是要送钱回家，也要时常去回去看看爸爸妈妈。然后这个最后一者曾思涵，他说不要像新闻上的一些人，虽然有提供父母吃跟住，但是却把他们当佣人一样使唤，然后家里的大小事情最好也要问过父母，让他们有被尊重的感觉。你想他们能够写出这个，他对这个东西是有感觉的，他是有领悟的。那第6个呢是关于就是批判思考。那当然我觉得。虽然说圣贤的话，不可以轻易去管，但是过度的依赖圣贤的权威，我觉得他会丧失自我的生命力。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允许学生去做批判，不是坏事。然后我们再引导他，在批判的时候，我们可不可以之前先去做一个深入的探讨，比如说这个39页里面。民可使由之，不可使知之。那这一则我们就可以让学生说，你不要用现代的思维去想过去的问题，你要回到几千年前，那个时候大部分的人是没有受教育的，是文盲，他的知识程度不高。那你所有的政策如果要给他解释得很清楚，你反而让他觉得很复杂、很混乱。所以为政者最明智的方法，就是把实际操作的情形告诉他怎么去做就好了。
那我觉得孔子在当时说这样的话，我觉得并没有错啊。那其实如果在用学术的眼光来看的话，老子甚至他觉得政治是要愚民的，他觉得最好的政治呢，非以民以将以愚之啊，他说不要用智巧去治国，这才是国家的福气，所以如果你愚民政策，这是见仁见智，不一定愚民就代表一定不好，看你从哪一个立场去看的，那还有早上就谈到了，就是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那这个我想是最被歧视就是说孔子很歧视女性，但是我觉得有时候不要这么严厉的去看一件事情，因为孔子也是人，所以我们大概可以感觉到说，孔子大概跟女人关系不大好，所以他很难处理女人的问题，所以我们只要把这句话看的是孔子对女人的牢骚话，这样就好了，你不要把它做一个过度的真理的解读，这样子。然后第7项呢，就是背诵，我觉得背诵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你学过了，你一定会忘掉，你是有透过背诵，你才会让它记在心里面，然后去反刍、去发酵。那这个书读百遍，其义自现，所以我觉得背诵其实对成人、对小孩、对成人、对小朋友都非常的重要，所以如果我时间许可，我都会给学生考默写。然后这个最后呢结论，那这个教学的步骤呢，我在这里提了7项，但是因为我们的时间是很有限的，我们不可能全部的流程都走完，所以大概把一些比较基本的做完以后，那中间比如说有一些教学活动，那你要举一反三呢，还是自我反省呢，还是心得分享呢？我觉得看来者的性质来决定你要进行什么样的活动，然后最后呢，我想说的是，我觉得我们当老师在教《论语》的时候，不要把它当知识在教，我觉得必须要我们自己对《论语》要有实践，然后自己要有很深刻的体验，这样在教的时候，它才不会变成一种知识的一个传授，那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可以，如果让《论语》变成老师跟同学之间心灵跟心灵的交汇，那我觉得这个《论语》课就会变得相当的有意义，好，那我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得到这里，谢谢。好，我们谢谢黄教授。那黄教授的这篇论文里头，我们可以看得到黄教授试图从理解方式去处理，然后理解，然后进到批判，最后他是留在记忆上面去。那面对现在我们现在新的这个教育现场，那我们可能会有一些这个新的教法出来。那面对这样的黄教授这样的教育心得，不知道有哪位老师会有些什么样的问题要提出来就教于黄老师？因为我记得我在读高中的时候，我在上任何课程都不太会睡觉，只有文化基本教材跟英文我会睡觉。然后我睡觉的比例大概是文化基本教材高于英文。那我的国文老师是应该算美女。那在男校来说，上美女的课是很愉快的，我可以完全上课，但是完全保持清醒。可是只有那个美女在上文化基本教材的时候，我会睡着。所以我觉得孔子能够打败美女。那所以在《绝代春秋》里面说孔子跟男子中间有什么样的情愫，我是不太相信。但因为老师在这上面还有一些问题，因为老师到最后还是有回到记忆上去。那我不晓得老师在安排上面为什么会把记忆放在最后面？因为我觉得那个你教学的最后，全部的步骤完成之后，是记忆。那我知道，就是对于小朋友来讲，可能讲
解比较不需要嘛，对不对？啊，因为其实我也想过，因为我自己有带过台中也是启蒙班的小朋友当辅导老师。那我当然听上面的人在上文语跟小朋友，我在想说，这种东西，你对这么年纪小的小朋友，你怎么去告诉他们这些深奥的道理呢？哦，我觉得非常的困难。所以我觉得对于小学收4年级之前，他还没有这个心智还没有开的时候，我觉得让他背一背就可以了。所以我想你会问的这个问题啊，我觉得是针对年龄，但是你对于一个高中生来讲的话，你没有让他懂道理，让他先背，学生会反感。因为我们有一个老师，他对经典非常的重视，所以他每次上课就让同学不断重复的，他把这个王才贵老师的那一套方法应用上去，就是不断重复的练，然后不断重复的背，但是讲解太少，学生效果不好，所以我才会把它放到最后面，因为他们已经10几岁了